阿巴父啊，谢谢你，愿你的脸光照向我，使我看得见自己内心隐藏的软弱。孩子以恳切的心向你呼求，将一直捆锁我生命的软弱除去，坚固我踌躇害怕的心，挪去柔如寡断的忧虑。父啊，我所倚靠是你的带领，我承认我的信心不足，我需要你带我勇敢前行，纵使行错了路，你也必带我寻回正确的道，叫我熟悉牧羊人的声音，记住父你引领的呼唤。谢谢主，祷告是奉我主耶稣得胜的名祈求，阿们。